找了个。怎么了？这个有漏气。哪里漏气啊？这地方。这个用点水看一下。直接装瓶就好了。没看到漏啊？有气吗？没漏啊。我具体注意下去。这切一点。对对。好。又装一块废铁。没漏，不管它了。多少钱？算了。谢谢你啊。没事。好，又来一根了。好。谢谢啊。好。看哪里啊？拔断了，我好像是把它拔断了，就全反来了，我操！这两头是吧？好。好。好了，10块钱，小心烫啊！又挣10块，5、6亿碎片加1。修车的让我焊凳子，这不跨界了吗？我操，焊个洞！好了，多少钱？2个碎片。你这涨粉涨得好快啊！看着解压嘞。哎，怎么了，方叔？焊螺丝啊？行。来，我来，你不管。好了，不收钱，他们说太假了，给5块钱。好，看这个是吧？抬下来吧。它这个料用的太薄了。对，本来就买了个水布。多少钱？给10块钱。还能留短呢？短了。被你压住了。拆下来加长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80。搞定，又挣300。咋都已经老板招这儿来了呀？怎么了？这个想改个头。把这个焊那上面。嗯。好。有没有时间帮我看一下挡泥瓦？挡泥板。你不是那个周大的？啊，是啊。啊，可以焊一下吧。这烂的有泡沫样哎。电关了吧？关了。压一下就行了。我给你重新焊吧。还焊这里是吧？不怕水吧？里面货。没事。哦。还有吗？行，好。没了吧？东西是爱破的，经常焊。多少钱？给30块钱。怎么了？油温度比平常高2个吧，1个多。行。
提水一下。嘿嘿，哈哈，又回去。粉丝先喝。哎呀，全是虫子。里面冲一下，搞定，又挣100。